法蒂玛没有条件怀孕，富二代为丈母娘特别买来衣服，置办暖炉。新的一天又开始了，妈妈和往常一样忙活着。今天即便是侯赛因的休息日，妈妈也早早把他叫了起来。听话的孩子正自觉地做作业。现在侯赛因把要洗的衣服给妈妈。昨天又洗了澡，妈妈现在打算把衣服洗一洗。昨晚妈妈一个晚上基本没睡，她知道法蒂玛检查卵巢，但是她到现在都没敢打电话过去问结果。她想等女儿今天过来告诉她。衣服不用扭干水分，随意搭在绳子上，任它被太阳自然晒干。妈妈问侯赛因可以和他一起去擦一下窗户吗？侯赛因爽快地答应，并快速地收拾好了书包。妈妈正在搅和的是珍妮的早餐，今天她的早餐也是加了一点盐的面糊。妈妈把冷却后的面糊倒在珍妮的小碗里。过来和侯赛因一起擦窗户。侯赛因不小心差点摔下来，不过这孩子很坚强，即便是脚差点扭到，但是他并没有娇气。侯赛因对妈妈说：“姐夫帮他们布置的房间真好看。”妈妈说：“我们确实是要感谢你姐夫。”屋里就2扇窗户，妈妈一下就擦干净了。现在妈妈想和儿子一起混合些水泥，继续建厨房。侯赛因按照妈妈的指示倒水在小推车，妈妈像调面糊一样勾兑黄沙和水泥，让它成糊状。母子俩默契地配合着，厨房墙壁已经垒得和房间一样高，现在只需要在砖块上涂抹水泥，然后建造一个小屋顶，厨房就算完工了。现在内马特过来了，妈妈迫不及待地想过去问问女儿昨天医生检查的情况。妈妈问女儿情况怎么样，女儿并没有回答。妈妈沉住气，她等着女婿告诉她。
女婿给丈母娘展示漂亮的后套裙。他说他下次带侯赛英一起去城里，再给他买衣服。今天内马特给妈妈买了2套套裙。内马特跟妈妈说，今天给他也带回了烧柴火的暖炉。大家一起分批把暖炉的配件拿到屋子里。侯赛英已经俨然是一个小小男子汉，跟着姐夫学的也是十分的贴心。为了防止地毯被弄坏，内马特分别垫了张纸皮在暖炉垫盘的4个角上。内马特本来是准备买燃油式的，可是他想到上次妈妈用燃油引起的大火，他害怕自己不在时再出现问题。再三斟酌之下，他还是按照妈妈的意思买了烧柴的暖炉。侯赛因说，现在柴火已经没多少了。内马特说，等一下他带着一家人去打些柴回来。这种燃柴暖炉确实是十分安全，可就是总要去收集柴火，这一点比较麻烦。他们一起把柴火放到暖炉，检查暖炉的性能。内马特耐心地安排着一切，妈妈在旁边不停地对女婿表达着感谢。现在烟囱已经能够正常冒烟，这说明暖炉的制暖正常。妈妈再也忍不住，她问女婿昨天下午检查的情况。女婿告诉她，法蒂玛暂时还没有条件正常要孩子，现在他们正考虑用什么方式要。这个消息虽然也是预料之中，但是妈妈仍然非常的伤心。女婿问妈妈喜欢今天这个裙子的花型吗？妈妈嘴里说喜欢，实际上她现在根本就没有这个心情。这衣服是昨天检查结果出来时，内马特看老婆心情不好，为她买了一份礼物，另外为妈妈也准备的这份。敬请期待下集的精彩内容。我是大威虎，感谢关注。